大家好，欢迎回到小李谈投资的另一集。我将向您展示一种识别真正流动性扫描的秘密方法。现在的问题是，很多人都知道流动性在哪里，图表上随处可见流动性，它可以是波动高点或低点、趋势线以及相同的高点和低点模式。问题是如何识别真正的流动性轻扫描？在本视频中，我将向您准确展示如何找到真正有效的流动性扫描，识别流动性扫描的规则。何时是最佳进场点？当出现流动性和如何以流动性扫描模式进入市场？好的，让我们开始吧。流动性的首要规则是，这些流动性扫描必须发生在杀手区之间。什么是杀手区？杀手区基本上是一天中的重要时段，大量流动性被注入市场，提供完美的交易机会。这意味着您的进入必须位于这些杀手区域之间。因此，对于伦敦时段，杀手区时间为14点至18点 GMT+8；对于纽约时段，杀手区为19点至0点 GMT+8。这就是您需要了解的内容。因为如果没有时间的配合，价格并起不了大波动。如果您在寻找进入市场时没有参考杀手区时间和流动性扫描，那么您可能抓不到大波段。这是识别真实流动性扫描的规则。我们这里有两种模式，首先是3梗蜡烛模式。模式1可能比模式2更强大，但这两种方法都发挥得很好。在第一种方法中，我们所做的是寻找3蜡烛形态在流动性上。让我们假设这里是流动性，第一根蜡烛收盘，然后第二根蜡烛横扫流动性，第三根蜡烛突破第二根蜡烛的高点。这里重要的一点是，第一根和第三根蜡烛的收盘价或影线不得低于第二根蜡烛和第三根蜡烛的收盘价必须高于第二根蜡烛。这里我们假设正在讨论的买入事例，这就是为什么蜡烛不应突破第二根蜡烛的低点。对于卖出交易来说也是同样的概念。但您可能会问，如果第一根蜡烛也席卷了流动性，然后您得第二根蜡烛为最低的形态，该怎么办？答案仍然是可以的，只要第二根蜡烛是最低，并且第三根蜡烛突破并收盘于第二根蜡烛的高点之上，和第三根蜡烛不能跌破第二根蜡烛，这就是3梗蜡烛模式。请记住，你应该通过回测来掌握这些策略。首先回顾图表上的几个月，并回溯测试每个策略。但在我们继续之前，如果您到目前为止喜欢这个视频，请点赞，因为它可以支持我们制作更多这样的视频的方式。也可以在下面评论并告诉我们您希望我们将来讨论哪些主题，因为我们总是会看它们来决定下一步要做什么视频。这里的第二个模式是双蜡烛模式，它有些不同，但可能相同。这里是第一个横扫流动性的蜡烛，当第一根蜡烛横扫流动性了，此后我们不希望看到任何蜡烛突破此处低点。第二根蜡烛或影线必须保持在席卷流动性的第一根蜡烛的低点之上。如果第二根蜡烛跌破第一根蜡烛的低点，那么我们不会将其视为流动性扫荡。此外，第一根横扫流动性的蜡烛不需要是实体收于下方，因为它可以是影线。重要的一点是，第二根蜡烛的收盘价或影线不得低于第一根蜡烛。下一个主题，我们将介绍如何通过流动性扫描进入市场。现在，在确定了真正的流动性扫荡之后，我们应该如何进入市场呢？我们有2种方法可以使用。第一个，在您确定流动性扫描后的第3根蜡烛或第2梗蜡烛高于第1根蜡烛之后，直接进入市场。止损位于流动性扫描蜡烛下方，目标您可以放风险与回报比1:2之间，或指之前的波动高点。当市场走高时，您随时可以推动止损以确保盈利。第二种方法是在较小的时间范围内寻找公允价值缺口或订单块，这个方法会比较有较好的风险回报比。在我们继续之前，让我向您展示如何识别图表上的杀手区域。打开交易视图上的图表，只需选择 Indicators， 在此处写入 Market Sessions by Leviathan 提供的指标。该指示器显示所有时间时段。添加后，您可以单击设置并选择伦敦和纽约时段。我们必须将伦敦时段的收市时间改为从6至13点，纽约时段的时间从11点至16点。让我们看一下实时图表。这是澳元对美元4小时图。我们将在这个时间范围内开始技术分析。首先，我们将确定市场方向，因为我们希望与主导趋势进行交易。然后我们将指出关键水平。然而，如果您想在15分钟内进行交易，
那么不要浪费时间从阅读时间范围内识别方向和市场结构，只需比您的入场时间高2个时间范围就足够了。在达到这一水平之前，市场一直处于强劲的下跌趋势中，价格多次拒绝该区域，并最终通过流动性扫荡模式向我们展示逆转，这给了我们看涨的偏见。现在我们有机会做多，我们的目标将是价格前面的这个需求订单块。现在让我们放大1小时图表，寻找入场机会。在1小时图上，我们可以看到伦敦和纽约的杀手区发生了流动性扫荡模式。我们还注意到结构破坏出现了。对于进取交易者，您可以在结构突破后直接入场；对于保守的交易者，我们将等待结构破坏来确认逆转，并在回调时入场。保守交易更令人轻松，风险更小。但我们可能会错失许多的交易机会，而这是不可避免的。这里我们有一个未被缓解的订单块，在这我们将利用订单块进场，止损位设置流动性扫荡之下，目标将是4小时未缓解的需求订单块，或当到达风险回报比2。好吧，让我们看看发生了什么事情。价格最终达到我们的目标，并继续走高。以下是一些重要的要点，您必须在一个时间范围内寻找这些蜡烛形态。您应该观察这种模式的发生，以及蜡烛在同一时间范围内收盘。其次，流动性清扫模式在15分钟以上最有效，因此最底的时间范围是15分钟。这里我们有另一个欧元美元1小时图表示例，价格到达供应区出现多次拒绝。我们注意到1小时图中出现流动性扫荡模式。现在我们将放大15分钟来寻找入场机会。我们在这里，当流动性横扫模式时，它并不在我们的杀手区域，所以我们不会进场。然而，在伦敦杀手时段，我们注意到出现了另一个流动性扫荡，我们将在这进场。您会注意到，如果您等待回调，您将无法进入交易，这绝对不是问题。请记住，如果交易与您的交易计划不符，请始终保持耐心，您可以随时通过它而等待下一个机会。更多交易并不意味着更多利润，因此等待高质量交易并过滤低质量交易是一项需要培养的重要技能。所以，我希望这个视频对你们有所帮助。如果有的话，请按下赞以表达您的支持。如果您是新来的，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下一集见。